上我们去年在你那里还是治了以后，他的咳嗽是已经减少了很大的频率了，没那么都几个月才搞一次了，以前都是每个月都要吃药的那种，现在已经是所以从你那里看了以后，我们感觉体质是增强了很多的。看舌苔，那是受寒的了，你看吧，整个舌苔比较腻，舌尖比较偏红，湿气进去了，痰湿进去了呢，痰湿进去了，受寒的，完了冷水完了。然后后来这后面那两副药吃了就好了，好了完了水还是干嘛？现在又是变到那种干咳。反复咳多久了呀？这次？这次有蛮久了，反正完全好了的，就是吃了最后面那个两副药完全好了，但是玩了水，可能是出去玩了一天，就一边又有点这种干咳。你要给他稍微做下艾灸了，3天的时候最容易进湿气的时候，也最容易排湿的时候，你要给他稍微做下艾灸可能会好一些，增加一点抵抗力。这个咳嗽有用吗？肯定有用啊，它是体质的问题，它咳嗽反复咳，它是那种体质比较虚弱，沾那种冷水就会引起寒气内侵，引起咳嗽。他其实咳嗽吃了药已经好了，是因为玩了冷水反复受寒了，导致咳嗽反复，根本原因是体质的问题，体内有痰湿没排出来，然后一碗冷水内外夹邪，里面有寒气，外面有寒气，两邪相搏才引起的咳嗽。所以我强调这个孩子一定要调理好体质，调理好脾胃。我还特别提醒他，这个孩子可以经常做艾灸，3伏贴是最好排寒毒的时候，如果这个时候做艾灸的话，是最容易把寒气逼出来的时候，把那个寒气排出来，这样子体质才能调得好，他就不会容易反复咳嗽。